下一个是谁？你的是小红儿。第一个。我喜欢这个，很符合我的个性。猎人。哎呀！啥子啊？服了呀！张继是公主。哎呀！我服了呀！这个还有啥？狮子。绿精灵。蓝巫师。老奶奶。我们其他所有成员都已经抽完了今天我们的角色扮演，然后现在剩下一个就是吸血鬼。哎，还可以。好，是我们的小木，好吧 ？OK， 拜拜，拜拜。来，王子入场。先来一个，这个怎么说呢？敬礼。我今天会有一个我的，就是外父。看得出她是公主，她不需要冠冕。看得出她是公主，她会改变世界。过来。你牛吗？过来。现在请我们的王子和公主入座吧。能不能不要这么狂野？好，接下来有请我们森林里面的大灰狼。狗来了，野狗，野狗，野狗，哎呦，野狗，你过来，你过来，你过来。先把它吃了。一。公主很弱。这个公主是个男人，这公主是个男人婆哟。请我们的小红帽入场。好美呀！你好，你好，大灰狼。你好。听说你把我奶奶吃了，哎，你信不信我把你砍了？那。好，接下来请小红帽的奶奶。奶奶，奶奶。哦，我是奶奶。你们说我吃了吗？黑色血要出来了 ，OK。他是不是我奶奶哟？不知道。他是你奶奶哟，不是我奶奶哟。那你做这么高了吗？好，接下来请森林里的猎人出场。哎呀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狼都杀不死。哎呀，咋还有一头狼啊？狼都杀不死，哎呀！小矮人，就他，我一只手灭他。你都不用手，你这头。对，好。你是谁啊？不认识你。我是你。她是野蛮公主。能不能有点素质？能不能有点素质，公主？怎么了？公主，我不是公主。你不是公主，你是皇后啊。好的，接下来请森林里面的绿精灵出场。哎呦，这个帽子有点别致。这个帽子太别致了。接下来请
请森林里的猛兽狮子。怎么还有点稀疏呢？这个狮子的发量。好，接下来请我们的巫师出场。巫师。他好像《成人历险记》里面的那个。这一看应该是斯莱特林。坐下。好，请我们森林里面最后一位吸血鬼出场。哇，好可爱的吸血鬼啊！哇！你看见这么可爱的吸血鬼？这吸血鬼，他跟恩仔长得有点像啊。对呀。大家可以简单评判一下哪些人是反派角色。他，我吧， 100%。还有那个黑 Black Witch， 他，我也是。我这一看就是正义的伙伴。我想问一下，为什么小红帽说自己是邪恶的？有没有可能有一种可能是他给了这个灰太狼钱，让这个狼把他奶奶吃了？问一下，这里的两个动物，大灰狼和那个狮子，你们俩认识吗？还好，见过几面，差点把他吃，差点把他腿咬断了。你们俩打一架的话，基本上胜率9-1他就拔我2根毫毛。这边有两个感觉一看就是反派角色的吸血鬼和巫师。我兄弟。谁给你2个兄弟？我哥们儿。公主可以解释一下和王子的那个关系吗？他就是我临时租的一个，就是回去给父母一个交代。租个男的回去，能不能代入一下嘛？野性的本能难抗拒，多么想要一口吞下甜的香蜜的你。你在干嘛，大灰狼？你老盯着公主干嘛？他想吃吗？太想吃了，他野性的本能难抗拒。那还有个美女与野兽，还可以2套动漫 ，Beauty and the 老以为美女与野兽。合着在这个故事里面，王子一点没他的戏。我只是一个过路。童话里都是骗人的，她是野蛮公主。可能是你的王子。给成员们10秒钟的时间确认一下自己的身份。知道这个游戏对我不友好。跟我想的一模一样。我是预言家。天黑请闭眼，狼人请睁眼。狼人没憋住了。狼人请杀人。好的，好，狼人请闭眼哈，女巫请睁眼。你有一瓶解药，你要用吗？你有一瓶毒药，你要用吗？好，女巫请闭眼，预言家请睁眼。预言家请查人。这个是好的，这是坏的，他是正。猎人请睁眼。我认识一下你。白痴也让我知道一下。天亮了。昨天晚上异常的惨烈。我们先上警吧，上警3人哈。来，我们先来说一下，从小木开始吧。我没好好说，我只是上来那个，我平民，我推个水。如果你们实在没法投，可以投我。我是狼人啊，不是，我是个预言家。预言家哟。Yesterday night， 我验了一个人，当时刚就好，他说，我是预言家，
他有点 problem。当时我也查他，结果他竟然是个 good people。我是预言家，昨天毛哥说我查杀，这是有多恨你奶？玩得好。有人再来举手，1票2票3票4票，哎，输了。昨天晚上呢是一个就是非常凄惨的夜晚哈，我们一共死了2个人，张泽宇哈，我们的野兽，有人能把他杀死啊？另外一个就是死掉的是大灰狼哈。nice， 你们晚上1v1单挑了还是怎么？好，2位都没有遗言啊，我们的2名野兽。重庆的人嘛，平民过，平民过，平民。我是预言家，过。我是预言家。我今天晚上我还没说完呢，你急嘛？你就我今天晚上验你。Come on， 只要你不是坏人，你不怕我验。前面2个 A 货给我听好了，你们都是预言家。You are what？ A 货 A， 他说想验这位就是美人，我们的公主。然后呢，我已经提前帮你验了，她呢是一个好人。全部当狼打，受不了了。然后呢，这个老婆牌儿肯定不是什么好人，全部当狼打，看面相已经不是一个好人了。是有个女巫族了是吗？会玩。如果就是这2个死人中间，有个平民，那就是说现在划水的太多了。你在说啥呀？你把自己当警长了？就是理解能力强的，应该是能理解我说的话。我是一介草民啊，估计这个警徽也留不到多久，真不知道该给谁了，就很混乱。那所以说本轮警长归票，看我，开约翰，开了，开约翰，演吗？又是匹狼，也不是了，只能感谢你的一派胡言，把我带走了。天黑请闭眼，狼人请睁眼。狼人请杀人。狼人请闭眼。女巫请睁眼。女巫请睁眼。你有一瓶解药，你要用吗？你有一瓶毒药，你要用吗？预言家请睁眼。预言家请杀人。这个是好的，这个是坏的，他是这个。好，天亮请睁眼。昨天精灵被杀了。先过一轮。你又不是你先过一轮，我再过一轮，我就过了哈，不引导你们的思路了。预言家本家，昨天那个睡得很香的公主啊，我昨天发现她竟然是个这个。让你发言了。你这个鸡。哎，干什么呀？哥，发叉烧，你给不是，这就是你的发言了。其实就大家比较挺明显了啊，我肯定是信苏云浩的。当时张俊豪验我是个坏的，苏云浩验他又是个好的，当时我把这俩都 pass 掉了。但是张俊豪脱衣服了，在我的视角里，我肯定是好人，对不对？我是好人的情况下，那你俩肯定是好的。我这个人很强。过。就3个预言家当中啊，那个脱衣服了，这个被投了，那就基本上判定他是做实的，那他肯定是一匹狼了。然后这把就投张吉。好，那个就是警长归票，投张吉是吗？愚蠢，哦，这么虚蠢。我老狼了，我早就想被杀了。好，来，天黑请闭眼。好，狼人请睁眼。狼人请杀人。
狼人请闭眼，女巫请睁眼。你有一瓶解药，你要用吗？你有一瓶毒药，你要用吗 ？OK， 女巫请闭眼，预言家请睁眼，预言家请验人。这个是好的，这个是坏的，它是这个。预言家请闭眼，好，天亮请睁眼，应该游戏结束了。狼人赢了。对，狼人获胜。警长当了狼人是吗？对。 Nice。来10秒钟的时间确认一下自己的身份，或者这样子嘛，就是我们要不每一轮也让你们可以适当的调换一下位置。不调，我们可调，不调，来，到我这儿，不掉，不调，那我们2个坐一起。啊！那你往那边去，那你站你往那边去。好的，来，有点怪哈。匹狼坐一起了哈。披着羊皮的狮，披着羊，披着狼皮的狼。天黑请闭眼。狼人请睁眼。哎呀，真的是服了呀！不要小啊！不要小啊！这么狠，3狼连入。女巫请睁眼。你有一瓶解药，你要用吗？你有一瓶毒药，你要用吗？好的，女巫请闭眼，预言家请睁眼。预言家请验人。这个是好的，这是坏的，它是这个。OK， 预言家请闭眼。来，猎人出来，我认识一下猎人。好，猎人休息一下。好，白痴。天亮。OK， 来，我们来上节。这么多，5个、6个，这么多，放下呀！干嘛？别啊，待会儿没人投了。小木可以发言吧？还是平民，这真平民。啊，我现在暂时不退，我看先看是你了，哎，先看下情况，我看退不退吧。我是预言家，今天让我查杀。过了啊！我是女巫，昨晚救了张吉。我是大白痴。我是预言家，我强得很。我是预言家，张俊豪我查查。这关系儿复杂。羊皮狼了呀，这。我退水。不敢了，说。刚才不是这么踊跃吗？刚才不是。在我前面就冒出了2个预言家，一个是张俊豪给陈建瑞发查杀。你也是预言家是吗？啊，一个是张吉给张俊豪发查杀，我给朱如新发查杀。啊，对，明天晚上验预盘，可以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投一下吧。现在有退水的吗？我退吧。来，我们先投张俊豪的举手。你给张俊豪投一个。你给张俊豪，不是张俊豪投啊？我知道他给我发的查杀，你们先别急。我知道你很着急，但你别急。不是，我要反悔的，我想到一个。最后一次哈，3、2、1，来投给张俊豪的举手。跟左航的举手。谁啊？左航都不投啊？都一个女巫都不投啊？3个预言家，3个牛马，1个正常人都不投啊。我投一票吧。好，左航2票。我说一下昨天晚上的情况啊。好，昨天晚上情况呢是一个平安夜。警长。你开始说。我刚才说了，我白痴。我预言家，张俊豪我查查。我这边铁鱼，张泽宇我当狼打，他跟给我发查杀，你是吃多了吗？我当狼打，现在的场上局面，女巫左航，苏笑白痴嘛，这2个肯定坐实了。3玉张俊豪一看就乱扯，我都不想听他的。然后我这边肯定站张吉，然后现在我这边的视角张泽宇和张俊豪2个，我当狼打，然后我就投他们俩，然后这样看你过。我还是张预言家牌。啊？狼，好吧。
这张吉是饮水嘛，但是张吉呢，他有可能是穿的衣服，啊，对吧？那个谁，那个张俊豪呢？那个张俊豪我就不知道他是什么东西了。但是今天我肯定是出的是这个这个狼人衣服都穿好了，对，好，明天我不是怀疑你，就你离我近一点，对，我知道，我们方便一点，怀疑我，对，过。我心受到了重创，我也感觉你身体不舒服。然后呢，我觉得张吉肯定是个好人。然后3个预言家张俊豪，他的话可以省略掉，不听，就娱乐一下就行了。我这边占野兽啊。这个张吉他一开始说话很随便，你知道吧？一看就是那种被女巫救了，上来装两下大尾巴狼，对吧？你看就是平民。然后这2个我觉得就是一伙的，你这看起来都不太正常。对。然后张俊豪呢，张俊豪就是跟上局一样的，就是上来玩玩，但是我也不知道他是什么东西。我是张神牌，是张猎人牌，我反正也不知道是个什么情况，我现在脑子很混乱，我就跟票看警长怎么投就怎么投。我个人认为啊，他们俩都是比较虚伪的，都不是真正的预言家。我觉得真正的预言家可能是张吉。然后呢，刚才脑子比较混乱，所以说给他投了一票。受不了！在我的视角里，我是把他当铁狼打的，我是平民无辜。我是预言家哈，我第一个挑的预言家，你要知道，后面全部肯定有很多挑预言家的，我需要弄出最大的勇气。我这个勇气就是我勇气很自信。我理一下信息，目前有3个神在场上，已经是不太能撼动你们。那2个野兽互相看对方不顺眼，我就想把他们归为另一类。他们2个预言家就是争议的没那么明显。他虽然是我的引水，但我感觉他打有点吊儿郎当，就我操他妈我！就先保持一个神秘的态度，然后场上，然后说这哟，他上，你什么意思？等会儿，下一页我觉得大概率死2个，我肯定读一个，狼肯定要弄一个。我觉得他们2个再怎么说得有牺牲一个，要么把他俩都先除掉。那警长你来归票吧。那就大灰狼开一个。张泽宇、张俊豪2个。B 2个，B 2狼，绝对2个哈，我这边是。天黑请闭眼，狼人请睁眼，狼人请杀人。女巫请睁眼。你有一瓶解药，你要用吗？你有一瓶毒药，你要用吗？预言家请睁眼。这个是好的，这是坏的，它是这个。好，预言家请闭眼。天亮了，很凄惨的一夜，死了俩。一个是精灵，一个是狮子。你当时的警徽流是？他没说饮水。好，那就是现在的警长是张吉，然后警长你来指定一下谁开始发言，然后最后你做归票。哦，到我了吗？毛哥是狼。因为这边这几个好像一直都就是这个争分都很明显，然后毛哥那边好像没怎么说话。我没怎么说话，就是他好像没有参与我们这边的斗争，他就发了一次言之后，他就没有参与你们的斗争，消失在了我们的视野范围之内，所以说我就挑了一个比较稍微不起眼点的角色。说得好，给狼一个，我认为是，他这太奇怪了。你没脱衣服你就乱猜。我？经常你不是说你没脱衣服吗？
是没多背，我是预言家。你验的谁呀？那你验的谁啊？我验的毛哥呀。你验的毛哥，然后说你不说我查杀，然后你说我没有参与你的斗争，所以我是狼。你是会说话的。不是我预言家，我验他，他是我查杀呀。给狼一个。但你刚刚没有说，你我刚说他是狼啊，那就是查杀的意思啊。昨天晚上是左航和张祖宇死了，然后女巫死了，张泽宇他说他是个预言家。哎，于涵死了。没有，他只是睡着了。哦，于涵打篮球了。这个张俊豪会服谁？只指我是狼，然后没有给我发查杀。他给我的原因是我没有参与他们的斗争，所以我是狼。我肯定发你一个了。你是狼，你肯定发我呀，你这个肯定说的没错。我肯定验你呀，狼人的意思就是查杀呀。死了几个了？对，张吉他没有脱衣服啊，然后他肯定是平民，他肯定是好人，所以这个跟那个就是两匹狼。一觉起来变狼了。对呀，我是民啊。你不分析他说你是狼吗？他说我是狼，吊狼党。简单粗暴。听我一句话，我是好人，你会看，我真是好人，这辈子没说过谎。不，我昨天验秃顶盔，他是这个，那个呢，刚才发音有就是极大的漏洞。对，漏洞。漏洞是怎么说出来的？票说出来，反正跟票嘛。那我铁定是个好人，我就看你们跟不跟。跟。我真不知道漏洞是什么。确认是吗？警长读票。好的，那我们就是游戏结束啊。我给他放张查杀，我想着我们两个至少能保一个嘛，但是我没想到左航他直接说把我们两个一人推一个，好惨呐！当时我以为他会从预言家里面开，没想到他把我们两个这个队里面给开了。游戏不能有这么激烈的矛盾，有矛盾必有争分，有争分必有真相，真相就可以浮出水面。然后他如果连了个一个人，然后一个人狼就第三方，他们就丘比特要自己打赢所有人，就他们三个人要把所有人。那丘比特咋知道他哪个他就要分析。对呀，丘比特也哇，那这个真难呐，这个。这玩丘比特的，我要出到丘比特，我上了 CPU 都要烧烂 ，CPU 都要烧烂。我知道丘比特，我直接说我是丘比特。获胜的条件是屠城，好吗？来，天黑请闭眼。丘比特，请睁眼。好，丘比特，来，现在请发出你的爱神之剑。好，确认，不是，你只能射俩人哈。射几个？非常好，来，情侣请睁眼。他的笑容我已经猜到了，我也是。要么就是，反正公主肯定是其中之一。不一定，也有可能是张泽宇和舒心。那要么就是两个野兽。不要抖啊！你抖什么？跟我又有什么关系？他不一直都是这样吗？我服了呀！你不抖吗？我心都有点痛。跟我有半毛钱关系吗？哇！好，接下来进入我们正常流程啊！来，狼人请睁眼。哎，你笑啥子嘛？这抖。狼人请杀人。你莫抖啊，朱仙儿。你在叫什么呀，雨涵？确认了是吧？好，女巫请睁眼。哎呀，你不要把脚靠在我身上。女巫，来啊，来看我啊。你有一瓶解药，你要用吗？留着。你有一瓶毒药，你要用吗？解药。预言家请睁眼。
预言家请查人。好老啊！这个是好的，这是坏的，它是这个。好，来，预言家请闭眼。来，猎人请出来，我认识一下猎人。天亮了，来，所有成员，我们哪些成员要上警？我觉得你又要干嘛？于涵开始吧，这次来说一下。我只是不想投票，我跳预言家。我跟这个女巫之间有这个心灵的通话，她告诉我要验毛哥，然后这次我一定要验毛哥，她说我查杀。我其实不是很想打这个职位，但是没办法，我才是预言家。哦，昨天晚上我脱了，我可脱了。我昨天晚上摸的朱自清是我的金水牌 ，OK， 他是好人。那我脱了，不，我是丘比特，太会打。预言家，昨晚我查杀。我平民牌，我也想跳狱玩玩，但左航给我。如果发现上面狼太多了，但我肯定站左航，张迪我直接当狼的。我好人牌，然后前面有3个预言家，张俊豪可以忽略不计，然后左航给朱鑫发了个金水，然后朱鑫接了嘛，这个可以理解。啊，张吉在后面给左航发了个查杀，相对来说还是查杀有力度一点。我就不退水了，我是一张平民牌。然后呢，大家如果不知道投他们2个谁，可以投我。投张俊豪的举手。又没有，对没对？没有点关心票吗？还有几个人没有可以有投票权？就你和他俩。我也退水了，我也退水，你退水了也不能投，退水也没有投票权，因为你上了局。投张俊豪的还有吗？没有是吧？来，投左航的举手。奶奶这是。奶奶有点黑怕呢。有点像黑怕奶奶。Look at me now, look at me now, oh。哎，这样我投张俊豪一票吧。搞不懂。那你必须投了，我把张俊豪的拿去。那投左航的举手，奶奶要投吗？必须投，平票可以再看一轮。平吗？还平吧。我投张俊豪。好，来，现在我们上警。我是那个叫什么？丘比特，我都不知道他是第一个睁眼，很突然，但是我还没反应过来。等我起来之后，我看到这2个这个相同物种的东西，然后我就连在一起。他之前说他是预言家，那我一跳出来，他直接把衣服脱了，那我这么明显，说明我跟他是一伙儿。我就2狼了吗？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我有必要吗？你是2狼，说不定的。张俊豪，我就觉得他就乱穿衣服，又穿预言家，又穿丘比特，我不知道他是什么东西。如果你们实在不知道，那就投我，好吧？我这把是个平民牌，我这把好人牌。来，第1轮投张俊豪的请举手。于涵，你没有投票。我是给你捧场。投左航的请举手。好，天瑞你跳。我该投。不可以。好，来投张泽宇的请举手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就是本轮的警长是张泽宇。我来说一下昨天晚上的情况哈。我死了吗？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？你有身份呢？我不知道。昨天晚上王子死掉了。OK， 来警长，你这边来安排谁发言？那要不就从这边发言，那从这边发言。王子没有遗言哈，王子。笑死我不知道。会玩。我呢，这次的确是个平民牌，虽然这个查杀的力度比这个金水要大一点，就是我看发言和那个强度，感觉总要强那么一点点。那就看张局后续的发言了。张局长，局长，我平民，不知道投啥，我真跳。我不知道该说啥。我个人感觉，左航说的话还是有一定可信度的，所以我认为先信他一下。好，到我了呀。我还是一句话，我是丘比特。那我就站在我的立场上发言。张杰，按理说他是我的对立面，但是他跟我要是对立面，那这直接成为同伙，我觉得没有必要。那就明天晚上验一手张德宇，他跟我形成对峙局面，我就不管他。
当时一开始我很踊跃的积极上进的，就是因为我是丘比特，就是这个张志豪，我觉得他在我这儿他就是最老。你们考虑考虑，我是真正的丘比特。你连的谁？我连他们俩的嘛。首先，左航这个我不可能随便给别人就是发那个叉叉的。假如他对我他是好人怎么办？一个狼，他就是怎么说，就是想就是冒充预言家。乱发都可以啊，因为他知道狼队友是谁啊。OK， 我很硬，是不是？我这张牌你们摸不得。首先我要说一下，我这边认为张俊豪是丘比特。张俊豪是第一个说他丘比特，然后他说他把我跟张泽宇连了嘛。然后呢，孙笑第二个说他也是丘比特，然后他也说我把我和张泽宇连了。反正我这边是站张俊豪的，然后张泽宇是个什么身份我也不清楚。但实话，我们俩确实被连。然后呢，我肯定跟左航、张吉当狼打。我感觉他们俩谁都不像丘比特。张俊豪他是乱穿衣服的一个，跳了预言家又跳了丘比特，然后他就把我们两个连了。孙俊浩他这会儿跳出来个丘比特，然后他和张俊豪说的一模一样。但是对我来说，我是不知道是丘比特。今年出的话，我觉得那这把出张俊豪。我别呀！投张俊豪的举手。好的，来第一轮，我们的小红帽被投出去。我想跳身份玩玩，跳到坑里面了。踹！来，现在天黑请闭眼，狼人请睁眼。狼人怎么开会了呀？确认吗？好，来，狼人请闭眼，女巫请睁眼。女巫，你有一瓶解药，你要用吗？你有一瓶毒药，你要用吗？女巫，你有一瓶解药，你要用吗？好的，明白了。好，女巫请闭眼，预言家请睁眼，预言家请查人。这个是好的，这个是坏的，它是这个。好，来，天亮了，天亮了，各位成员。昨晚上是个平安夜。好，来，警长。第一个发言我也不知道说什么。然后呢，我听左航发言吧。我听我这边视角认为是预言家的人。然后我这张牌你们看不懂，不是。我这边视角，我站预言家，我站当机的。我觉得左航可能是挺狼的。你刚才是不是跳了丘比特？我跳了丘比特。那我先说一下，我是狼。然后我给你们分析一下那个局势。张泽宇是我的队友，然后朱志鑫他可能真的是个好人阵容，现在可能是个人狼关系，他们应该是个第三方阵容。你看我都直接把队友告诉你，剩一个队友我就是跟你们平民做个交易，先把第三方阵容除了。我就这么跟你说，张泽宇绝对是我的队友。朱志鑫绝对我不认识，但是张泽宇是我这边的，朱志鑫他只要不是我这边，我就能断定是个人狼的关系，那你们就是第三方阵容。你想想，好人阵容赢不了，狼人阵容也玩不了，要想游戏公平，先把第三方阵容除了。我的证词说完。我跳女巫啊，昨晚上我救了恩仔，当然我不排除恩仔是什么身份，我只是觉得我如果再不用的话，我感觉我自己都要死了。现在局势越来越扑朔迷离，我也不知道说啥。左航说他是队友，应该是队友，因为我在晚上听到的时候，听到玉还说了一句“你好假呀”，
然后我不知道他是对谁说的啊，你知道吧？我现在唯一不知道身份的就是张俊豪，其他我觉得他应该就是个平民。现在左航相当于把衣服脱了，他承认自己是狼，而且他第一天就被短发就查杀。那有狼为什么不出狼呢？你把我出了也可以，你把我出了第三方，他可以带一个呀。如果我真是这条狼的话，我肯定希望把我投了呀，投了之后可以验枪可以拿枪再打一个呀，对吧？但我不是第三方啊，我不是第三方啊。我如果是第三方，我为什么要这样呢？我如果第三方，我肯定希望投我出去。第三方。今天最好出的就是左，今天最好出的就是左。不是没有第三方吗？ 有，现在有了。那个狮子来归一下票。归票我肯定是归左航，毕竟已经是女狼一个了嘛。这都左航，我是左航。胜利的饭口已经喂到第三方这边了，我已经为蓝队奋斗到最后一刻了，我尽力了。好了，天黑请闭眼。狼人请睁眼。狼人请杀人。女巫请睁眼。你有一瓶解药，你要用吗？你有一瓶毒药，你要用吗？预言家请睁眼。预言家，这个是好的，这个是坏的，它是这个。天亮。好，昨天晚上是一个雪夜哈。奶奶，然后我们公主也走了，好，都没有遗言。好，来，那个吸血鬼开始发言吧。昨天晚上是死的谁？同一坤，预言家也死了。那肯定女巫读了一个嘛，那就相当于陈天润现在也相当于是一个平民状态了。1、2、3、4、5个人来说的话，他们3个如果是第三方的话，那我们2票打不过3票的，主要就是他们3个到底是不是第三方？我第2轮就一直没有听到他们在说什么，我就是随便玩的。她是女巫，我觉得她有可能她是一个平民。然后呢，我觉得我们3个肯定是第三方，我肯定牵到了一匹狼和一个人了，或者一个神了，所以我肯定是我们。那所以现在该怎么弄呢？来警长归票。张俊豪他是张震穿衣服的平民牌，他是第一天晚上死的平民牌，我是张平民牌，3名出来了，对吧？然后你们三个神职出来了，这是个丘比特，我们2个人恋，所以说还剩一匹狼，就是穆志成。左航、童宇坤、穆志成3匹狼，今天就出穆志成就完事儿，你懂我意思吗？现在投穆志成的举手。你们俩投不投？不投。我不敢投。啊，你不敢投。那 OK， 那个穆志成那个就是本轮就被投出去了。OK， 那我们你们获胜。我真的服了，我真的痛了，我再不飞呀！当时我最开始跳预言家，我不是给毛哥发查杀吗？结果他真的是了。后面我跳丘比特，然后这2个被连着了，结果这2个真的被连着了。我觉得这个游戏可以靠我来操控了，下次我当上第1把要不？另外一个真的丘比特明显是有点儿，不是我，而且他没跟我投穆志成的。对呀，我当时理解成了就是帮好人赢。我们说一下刚刚非常愤怒的奶奶。前面节奏都很好，知道吗？前面狼的节奏都很好，前面狼有节奏，我都担心狼要赢。然后第3晚的时候，我们把我给票了。我在此我说明一下，没有任何怪罪于涵的原因。当时他突然在我旁边说一句：“你好装呀。”然后当时声音很安静，你知道吧？我就怕穆志成听到了，因为当时穆志成已经初步相信我了，我就把他的刀到他身上了，然后他又被他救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最后那一晚就是第4晚的时候，这个女巫哇，左航就已经自爆把票拉到第3方身上了，我已经就是开始就是说他们2个是那个啥了，我已经把女巫把我毒了，然后不是预言家把我票了，这预言家总以为女巫会毒他，或者是那个苏金浩，没想到他会把我毒了，哇，我真的搞不懂啊，哇！我没搞懂第3方真实是啥，但是我推断出来他是狼人，这个是对的。那天晚上刀完张吉，我知道陈娟要毒我都开始算票了，我都开始算那个警徽我飞给谁，我让他带谁走，但是没想到起来之后毒一死。
当时我就知道孙俊浩是丘比特嘛，但是主要是他们报丘比特报的太快了，对，这个很危险，这个丘比特报太快，第三方如果被发现了就完了。当时苏俊浩他俩都说连着我们两个嘛，左航知道我是狼，他可能知道我是第三方。他那天晚上想刀朱志鑫，但是我没让他刀，我听他说要刀他，我说就刀他。就狼人阵营有第三方要决定刀人这个很困难。是不是最后的时候，如果我不脱衣服，我还是说自己是丘比特，是不是这个结局应该会变一点？对对，我说不定就信你了，因为你第一个说丘比特。其实这一次我们玩的时候能发现，其实加了丘比特之后还是挺好玩的。猜身份这个东西就能让场上明面变得更那个。那我们要不就救公主和王子。上班了，唐僧，拜拜。